求何事？姻缘算给何人？小女，花木兰。悠然全龙，亲我疆土，土海大魏子民，诸侯有令，各乡出兵，军户接令，关乎国之安危，我身为军户，岂能推脱？木兰，他走了，他带着信令走了。顾及性命。玉和，花木兰。入营安军归，十分强大。若这修罗场的都是出笼的动手，若心存仁义，恐会丢了性命。会有那么一天，天下百姓不会受战事流离失所，你我都能过上太平日子。伤我兄弟，也让你走了吧。 你是谁？将军，城外蜀患聚集，足有百万。丽水城一起若有此，拿什么来守？我来守。凭我们几个，根本就守不住。守得住。玉和花木兰。玉和李亮。青龙峡，田大海。曲周走亲。探达山，苦宝锁。誓死不退。